你能想象吗？花数万人民币买下一整个集装箱的破马桶，是什么样的大冤种才会干出这样的事情？眼前这个53英尺的集装箱，本来是要运往墨西哥的，却在运送途中遭遇损坏，被直接拒收。箱门打开，各路麻瓜直接看呆了，里面竟然是满满一箱马桶，还有一些碎片掉落在地面，很多人瞄了一眼就走开了。杰森看了一下，直言这就是一堆没用的垃圾，谁要是买了，那就是纯纯的大烟种，裤衩都要赔掉。另一边的黑哥兄弟却有不同的看法，他发现这些都是多功能马桶，上完大号能自动帮你冲洗的那种，而且就冲这个量，怎么着也值几个 W。如果能够低价拍下，稳稳的能捞上一笔。五子兄弟同样也是眼冒金光，俩人用他们跟体育老师学来的数学知识，根据这个集装箱的尺寸，快速的计算出里面起码有120个马桶，只要摔烂的不多，这批货还是可以搞一搞的。观察完毕，拍卖正式开始，起拍价格是1700大刀，黑哥大手一挥直接开到5000，五子兄弟也坐不住了，加个500块跟上。这次的麻瓜们出价都非常谨慎，一直都在小打小闹，主持人口水都快干了，价格也才来到8000大刀，球姐紧随其后再加1000，五子兄弟咬咬牙决定出价9500大刀。主持人再三询问有没有哪个大憨憨继续加价，麻瓜们都觉得这个价格已经超出了极限。最终五子兄弟如愿将这批马桶带回家，验货前他们还不忘记嘲讽一番：你们这群不识货的憨批，等会我数钱的时候你们不要眼红。验货开始，这批货看起来成色不错，损坏的数量不多，一个大概能卖个100大刀了。接着兄弟俩叫来叉车帮忙，插出来后两人直接傻眼了，不断发出哔哔哔的问候，大量马桶后面都出现了严重破损，气得他们血压都上来了，现在想哭都没有眼泪。五子这暴脾气说来就来，扛起马桶就是一个2连摔，想靠马桶发财的梦直接破碎，这波真是亏到姥姥家了。算下来出去成本9500大刀，五子兄弟一共亏损4600大刀，这个月看来是没钱去会所了。但要说刺激，还得是接下来的这个集装箱，这是个来自罗马尼亚的集装箱，各位麻瓜一听就兴奋地叫了起来。罗马尼亚的雕像享誉世界，众人已经迫不及待要瞅瞅里面有什么好宝贝了。大钳子咔嚓一声，箱门被打开，里面的货物包得比木乃伊还严实，麻瓜们一脸懵逼，什么都看不见。这拍个锤子，球姐见多识广，她觉得这大概率是青铜雕像之类的艺术品，而且保护的这么到位，一定价格不菲。而杰森这边早就在偷偷打电话问行家了，这很有可能是一些高级酒店定制的喷泉，也可能是一些塑料制造的低级货。如果是后者，那就裤衩都要赔掉了。但是富贵险中求，他决定放手一搏，是下海干活还是会所嫩模，就全看这波了。废话不多说，赶紧开始拍卖。2000开始起拍，后排大叔直接飙到5000，竞争非常激烈。几个回合下来，价格已经突破了1万大刀，但是他们并没有停下来的意思，价格还在卡一路猛涨。杰森微微一笑，18000跟上，这个价格直接把其他人劝退了。但球姐不服，今天我就跟你玩到底。两人谁也不服谁，杰森出2万，球姐就出2万2，就这样你来我往。最终球大的球姐还是斗不过财大气粗的杰森，以24000大刀的价格成功拍下这个集装箱。接下来就是开箱验货环节，先把这些大家伙抬出来，拆开一看，里面还有一层厚厚的棉，看到真身杰森失望透了。这是一座太极灵雕像，只可惜是2毛5的材质，顶多就卖个1000大刀。杰森迫不及待打开其他几个雕像，但发现全都是这个鸟样，虽然做工精美，但都是用石膏机器制作而成，满满的廉价感，打电话送给酒店都不要。再看看这些箱子能开出什么玩意，好家伙，全是不值钱的坐垫，几大箱加起来也就2000多大刀。现在所有希望都寄托在这个大宝贝身上了，如果还是不值钱，那就天台见。打开一看，一个古铜色的雕像把他激动坏了，但仔细一看，发现这皮肤是油漆的，材质是木头做的，这下完犊子了。算下来，杰森今天足足亏损了9000大刀，好不容易攒来娶媳妇的钱说没就没了。接着是今天最后一个集装箱出场，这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一个集装箱竟从20米的高空重重的摔了下来，把各位麻瓜吓得魂都没了。原来是海关工作人员的操作失误，这下好了，好好的集装箱严重变形了，里面的东西受损程度也没人知道。管理方决定将它公开拍卖，价高的人就可以将里面的东西全部带走。不要犹豫，买到就是赚到。拍卖前，2个壮汉徒手将集装箱的大门硬生生掰了下来。老规矩，先打开给大伙过过眼。里面全是各种大小不一的行李箱，
乍一看跟我们村的垃圾场差不多。杰森发现里面的行李箱大多都是国际名牌货，他们的主人非富即贵，里面存放着几万大道现金也不是不可能，还有什么大金链子之类的，想想都刺激。而黑哥兄弟的想法简单粗暴，这里少说有几十个行李箱，就算拿钱去刮几十张彩票也能中个大奖了，只管梭哈就是了。就算是亏，也亏不了几个钱。球姐似乎也想掺一脚，她直言就算自己得不到，也要加价当个搅屎棍。拍卖正式开始，各位麻瓜各就各位。一位眼镜小哥率先出价1000大刀，杰森报价3000，球姐霸气的加到8000，随后乌兹兄弟也加入其中，直接喊到1万。几个回合下来，就剩球姐和黑哥在互相竞争，两人有来有回，一次就500的加。经过几轮激烈的竞争，黑哥把价格开到了16000大刀。随着主持人一锤子拍下，黑哥终于成功将这些行李箱拿下。临走前，杰森由衷的祝福他们，希望他们翻出来的都是老头老太的裤衩。而此时的黑哥似乎运气还不错，打开第一个行李箱就捡到一台笔记本电脑，哥俩信心满满，这波不赚个2万刀都算赔。可接下来两人连着拆了好几个行李箱，除了一些被人穿过的衣服，连根毛都没看到，更别说什么金银珠宝。看看这条性感的小内内，目测它的主人是个300斤的胖妞。终于他们在一条白色裤衩上发现了现金，可惜只有60美刀，基本可以忽略不计。此外，他们还收获了一个数码相机、一把吉他、一个平板和一个上世纪的苹果电脑。这些箱子在二手市场上也能卖一些钱，算下来，他们开出的宝贝总价值是16200大刀。一顿操作猛如虎，一看只赚250。虽然不能一夜暴富，但今天晚餐多加2块肉还是可以的。好了，本期寻宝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关注松子，每天带你看不一样的寻宝节目。